我讲的比较直接一点，就会我们很像小丑，你叫我们去比龙舟赛，可是结束之后过两天，我们马上就要去石原岛了，觉得这是一件很不合理的事情，因为我们也不是什么厉害最厉害的那种。就是选手，而且重点是受伤，我觉得我觉得很有可能会受伤。我讲龙舟的事情了。龙舟其实我是热爱龙舟这个项目，我是很尊敬他的，我真都有参加过他们比赛。但是我们会学到的是什么？就是不同的像方向。锦标赛 ，Oh my God！ 6月8号，你知道你们要去龙舟队比赛，你的心情？唉，觉得好累，那个真的是，啊，就很想烧掉它。我觉得不行哎，因为我们真的觉得，我们真的就是一开始真的不懂，但实际操作之后，我觉得我们缺少太多东西了。为什么会塞这一趴啊？小真的坚持制作单位想要的方式，我也是 OK 吗？做到的时候，我其实心情没有那么好。就这样。你跟我们讲了那么多了，可是同时间不是给我们这些知识，是来龙舟准备。龙舟感觉蛮跳动的。对，就是比较不会帮助到我。对，两个训练的方式是不一样的。是要好好的划独木舟，而不是要划龙舟啊。没有帮助到我们的任何事情。不会是一个非常聪明的决定，然后我可能就会摆烂。它影响到我这次出航，那这个要怪谁？懂我意思吧？早，早安，早安，早安 ，Morning。那我先提一些，因为我觉得就是讨论啊，因为我觉得好像有时候我们在安排一些训练的时候，我会不知道是来我们是要先预备什么，或者是我们想要做些什么样的训练。我自己本身会觉得不够啦，就是可能比方说划龙舟啊这些东西，是在我印象中，好像我们可不可以练习对我们接下来的旅程是更有效率的。我们都一直在讲说我们要干真的，但如果说现在没有一个完善的计划辅助我们去做这件事情的话，已经太少时间了，然后中间还要做一些比如说去参加龙舟比赛。我讲的比较直接一点，就会我们很像小丑，你叫我们去比龙舟赛，可是结束之后过两天我们马上就要去石原岛了，觉得这是一件很不合理的事情，因为我们也不是什么厉害最厉害的那种就是选手，而且重点是受伤。我觉得是这样子，就是我讲龙舟的事情了。龙舟其实我是热爱龙舟这个项目，我是很尊敬他的，我真都有参加过他们比赛。但是我们会学到的是什么？就是不同的像方向。那我有一个提问，你们会为了这次龙舟比赛练龙舟吗？我们没有时间练龙舟，其实参加龙舟也没有什么问题，可是我们会很确定，百分之百确定我们没有时间练龙舟，而且我们也不会练这个项目。因为我觉得是这样子，不管是独木舟或是龙舟，对我们来讲都是一个新的体验。但如果现在就是我们的目标是到石原岛，那其实独木舟，我个人认为啊，我是学不完，就是包含要怎么控桨，然后怎么滑水，像昨天教练突然都有一个什么45度入水，然后要去做一个反转的动作，让水没有声音。那其实这些资讯量已经大到我们是完全除了额外花自己的时间以外，甚至我可能睡觉的时间我都还在想独木舟这件事情。我觉得因为龙舟讨论最多，在座有几位有滑过，就是你们已经非常清楚知道，因为他的精神，我觉得那是再一次要出发前的一个凝聚。经过了这么多天这样子下来，我觉得你们有开始有一些自己的想法，你们是经过成熟考虑的情况下，我觉得这点建议我可以接受。但你知道你们的时间对我们来讲是花了很多的功夫去安排出来的，因为这个时间很浓缩，就是如果你们可以的话，我会希望你们可以把你们的
可以的时间，比方说队长归纳出来告诉我们，不只是六月八号，好，要讨论一下你们船上东西要怎么准备吧，好，要跟船长碰面吧。我们知道的东西越来越多，时间越来越短，越来越想完成，但是知道越来越不容易的时候，就会开始有一些大家的声音此起彼落。龙舟会议其实我觉得是跟我们工作团队彼此之间的一个沟通，跟制作单位在协调的过程中，就是希望都是达到最对双方是最好的安排，这样子可以吗？好，了解 OK 吗？大家还要赶快进行今天的晨间训练。好，来好，加油，谢谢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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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大家，谢谢教练，谢谢导演，谢谢。